他们的婚姻岌岌可危。海龙哥，海龙哥，帮我，乐莲，咱们离婚吧。当两家的仇恨再度点燃，妈，哎呀，小妮，回家。离了干嘛？他将何去何从？爸妈，小莲不在房间。敬请期待《方圆巨镇》15集电视迷你剧《莲花闹海棠》第2季精编版第12集。莲花白，海棠香，杨柳河畔鸳鸯忙。如果时间可以停在这一刻，该多好啊！连理节，愁难断，两家争闹儿女伤。爸，我该怎么办啊？情难了，事业伤。壮志未酬，独彷徨。看到你这么信心，我是该放下了。恩怨事，勿解消。齐心协力共奋斗，我冯大力不会再做辜负你的事儿。莲花依旧闹海棠，方圆巨镇15集电视迷你剧《莲花闹海棠》第2季精编版。没有哪个婚姻，它深爱就是和对待。大力变了，可我老觉得不踏实。站住，冯大力，站住！很普通的木头。洪经理，这发财的机会可是你给我的。王站长，我看您挺喜欢这个摆件的，就送给您吧。洪新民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小年，向你任命你为杨柳村的代理村主任。我什么时候能上山走走啊？你这腿康复的几率不大了。要是他去当官，那海龙怎么办呢？啊，谁来照顾他？不知道在外面陪哪个人呢，太容易着魔了。你要不想回来，你别回来呀！你成天欺负自己媳妇，你算什么本事？不是我的话，你就不会。谁也不会，这是我的命。
哥。我这个样子你也看见了，跟废人没什么区别。我待在家里只会连累我妈，连累小莲。我想给小莲找个新的归宿。可是你们俩当初在一起那么不容易，他会离开你，所以才找你帮忙。你的意思是让我带走你，彻底断了他对你的念想？我想不出更好的方法了。哥，你为什么要骗自己呢？就这么走的话你忍心吗？那你还这样做？不忍心也得做。帮我。你真的想清楚了？你们这是？海龙哥，哎呦，那个小莲，我们家酱油没了，你赶紧去给我买一瓶回来吧，快去。我去把海龙的药熬上。哎，不用不用，我来，你快去买吧，快去。行，那我把包放下就去。哎，不，小莲，你快去买呀，我急着要用。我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我没什么呀，我就是急着要用嘛，快去买。海龙哥，你放心吧，你要到我那儿，我肯定好好照顾你。妈，楼上这是谁呀？楼上没谁呀，没谁。哎，小莲，李海龙，这是干什么？收衣服。你到底什么意思？海龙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妈，我要跟小妮到城里面去。进城？你进城干什么？就算要进城，你也不能跟他一起啊。那我跟谁啊？杜小莲，咱们离婚吧。奶奶，你累不累啊？你说你，为了童新明的事跑这跑那的，你这身体哪受得了啊？这童新明到底是不是被冤枉了？你就别管了。你说我让你给我做得住嘛？我说你这老太太，你怎么这么固执呀？你说要是你亲孙子我出这事儿了，你跑来跑去，这还说得过去。可是童新明跟您非亲非故的，您至于吗？这万一这要是身体累垮了，怎么办啊？海龙，你怎么能？
小莲，你别听他的，他就是瞎胡闹。李海龙，你真的要跟他走？离婚协议书我已经签字了，你看一下吧，有什么问题把字给签了。一时半会儿接受不了，我也理解。我可以给你时间，不过不要太久。小妮，海龙，海龙，你别走啊！海龙，海龙，这是怎么了？干啥子？哎，海龙，海龙，小莲，怎么了啊？怎么了，小莲？你说呀！小莲，小莲，海龙，海龙，你别走啊！海龙，海龙，别走！什么意思？还有你，你是谁？你凭什么带他走？我，海龙，你要干啥子？是吗？没什么。海龙，别再任性，听话，你哪儿都别去，这才是你家呀。妈，别说了。我已经决定了，海龙，你能不能轻点？你给我闭嘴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说什么我都不会让你走，离婚协议我也是不会签的。海龙哥，李海龙，你还是个男人吗？啊，你可受伤了。小莲前后为费了这么多心就这样对他了吗？你就这样对他了吗？你轻点，别怕。哎，可吓死我了！这条大风狗把我给撵的。哎呀，这海龙练习走路了，腿。哎呀，这家里来客了。咋的了？你不把话说清楚，别想走。你得给小莲一个交代，你说，你别想动，你给小莲交代。洋洋，干什么呢你？洋洋，你住手！不好了，快，他谁？不好了，你说说，什么事儿？小莲，太太，赶紧出大事了！出啥事了？就你家女婿李海龙，准备离家出走了。哎呦，就他那腿还出走呢，那自己出家门都难。你咋还不相信呢？人田小妮都从城里来接他来了，你家杜小莲都疯了，哎呀，死气白咧的，都打起来了。啥？我到底哪里做错了？你要这样对我？你漂亮，能干，有前途。你跟着我一个瘸子，你耗什么呀？你耗啊？珍惜一下你的眼前人。好日子在后边，妈，你也别着急，以后有小妮照顾我，放心吧。想走没那么容易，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你勾引谁不行啊？你非得勾引我女婿，我今天收拾你！妈妈妈妈妈，你住手！哎呀。你问清楚了再说行不行啊？问什么问呢？这不要脸的女人都来了，我今天好好教训你。妈，妈，你住手！妈，妈，哎呀，住手！不要动！住手！凶老太婆，
这李家不是你当家做主吗？这李海龙背着我们家小莲在外面偷人，这女人居然光明正大的找上门来了，你说怎么办？必须给我个说法。海龙他已经是个大人了，他应该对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他要走，就让他走。你是不是怕连累我，所以故意做给我看的？我不相信你会这样对我。小妮，回家。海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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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给我站住！让他走。你能留住他的人，你能留住他的心吗？滚！你们都滚！你个臭不要脸的！李海龙，你以为我们小莲稀罕你啊？离了更好，免得拖累我们小莲。不要脸的！丫头，为这种男人，咱不值得。你别难过啊，小莲。小莲，小莲，小哥，你没事吧？我说你也真够想得开的，你当初追他的时候费了那么大劲，连我都不要，你现在你不对呀、啊？哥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是不是杜小莲现在当官了，她嫌弃你了？田小妮，我不说。不说行了吧？你心大，你怕连累他，这样总成了吧，哥？哥，我扶着你。你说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啊，当初为什么要同意我们家小莲嫁给那个畜生啊？这李家没有一个好东西，今天你们李家必须给小莲一个交代。亲家母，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又在我们家闹什么呢？臭不要脸！行了，老太婆，你别闹了，这人都走了，你这么闹下去没用啊！我就是要让全城都知道他们李家是什么东西！哼，茅坑里的石头又臭又硬，你才又臭又硬呢！亲家母，咱有话去屋里说吧，这样闹下去，不是让村里人看笑话吗？你现在知道丢人了。都是你那好儿子干的好事儿，我们小莲现在怎么办啊？亲家母，不管怎么样，我只认小莲这个儿媳妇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把海龙找回来。你认有个屁用！这一个大活人从你鼻子底下和别的女人跑了，你找你到哪儿去找啊？你我，你说什么？李海龙跟其他女人跑了？都不要唠了。海龙是做得不对头，但是那是他们个人的事情噻。你们能够闹下去又有啥子好处嘛？如果小莲儿答应离婚，那都离；如果小莲儿不离，那我们都把海龙找回来，再商量啷个办。老太婆，说得倒轻巧，就这么解决了？行了吗？别闹了。哎，傻丫头，我这是为你打抱不平呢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帮着他们李家说话呢？你还嫌吃亏吃的不够吗？行了，我看这样，小莲，实在不行，你先搬回家来住。事情到底怎么解决？等你回家以后，咱们再慢慢商量啊。亲家，这。爸妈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我收拾好东西就回来。不行，
没有这么便宜的事儿。他们李家都干的什么事儿啊？啊，你还这么帮？妈，你还嫌我现在不够丢人吗？哎呀，小莲现在心里够难受的了，你这样你只会让她更难堪的。行了，咱们先回家。王开碧，我告诉你，这事儿没完。亲家母，亲家，都散了吧，散了，散了，散了，别看了。什么好看的？这是我奶奶留给我的，她说让咱们结婚以后就替她送给你，这是奶奶最宝贵的东西，你要保管好啊。点小声点，出走，疯子一样，你简直是。真走了？急死谁了？我娃儿都管不好，偏偏那个时候又闹出些事情来。这两天你忙得不见人影，结果是去忙童新民的事情了。怎么对他的事情那么上心呢？我呢是为了我们那个村儿，你以为都像你，只顾你自己。哎呀，这李海龙也是真有本事啊，啥时候又勾搭上女人了，说走就走了。大嫂，你可本事了，生了那么个孝顺的儿子出来，现在全村的人都传遍了，我们李家的脸都被他给丢光了。走了都没想再回来。现在呀，最可怜的还是我们家杜小莲儿，这费心费力的伺候了那么久，到头来还是落个一场空。只怕是胖婶儿不会善罢甘休了。把你这么个逼的，你看东家长西家短的，憨厚。小莲，小莲，海龙这样离开肯定是有原因的，他肯定是怕拖累你。你放心，妈替你做主，一定把他找回来，好不好？你就先别搬回去了。妈，海龙他不会回来了。既然你还肯叫我一声妈，就再听我一次，好不好？
走了。我留下来没有任何意义。小莲，行了，林霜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婶儿，让小莲静一下吧。小莲，我们走吧。小莲，妈，我走了，好好照顾自己。小莲，小莲，小莲。有什么你说出来，你想哭想打想闹你都冲我来，发泄出来会好受点。小莲，小莲，小莲，我求求你别这样行不行？你这个样子我看着我真的。你呀，别气坏了身子啊！哎，你说咱们家小莲怎么那么不让人省心呢？当初我就叫她不要嫁给李海龙，不要嫁给李海龙，可她就是不听。现在好了，哼，都是自讨的。哎呀，每次这种情况，你老说这几句，有用吗？你啊，后悔了吧？她嫁都嫁过去了，你说怎么办？啊，哟。妈，大力回来了。哎，啊！我今天去县城的时候，看见商场打车，去给你们买了点儿。啊！你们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那个李海龙要跟小莲闹离婚呢。啊？就这事儿啊？啊！小莲。小莲，你这是？小莲，你什么都别想了，好好休息一下，改天我再来看你。你来干什么？出去！阿姨，我是送小莲回来。少在这献殷勤！我警告你，以后你们李家的人不许踏进我们杜家半步。出去，滚！阿姨，阿姨，滚！阿姨，不是阿姨。跟我进屋。别那么急嘛，老太婆，你看，哎呀，爸，小莲这是要搬回来住啊？不搬回来还咋的呀？啊，李海龙都走了，难不成你还让小莲继续待在那个李家？不是爸，他这么一搬，不就等于离婚吗？行了，这事先不说了。等以后，咱慢慢想办法解决啊。哎呀，这一说下就下起来。哼，这人说变还就变了呢。妈，别说不高兴的事儿，吃饭吧。我吃不下。
觉得海龙不是那种人。燕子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替他说话？小莲可是你的亲妹妹。我知道小莲是我的亲妹妹，那别的人我保证不了，可是李海龙对小莲，我是敢打包票的。其实呢，我也没想明白。这有什么想不明白的？那李海龙在结婚前就跟那女的有来往，哼，我看是藕断丝连，没扯清楚。小点声。干嘛？我就是应该让小莲她想清楚点。当着那么多人的面都敢跟那女人跑了，这把小莲放到哪儿啊？把我们杜家的脸放到哪儿？这比拆咱们家牌坊的还严重呢，真该遭雷劈。好了好了，别说了啊。你看小莲这不吃不喝的，那也不是办法呀。我看看她去。你坐下，让她想清楚。燕子，算了吧，让小莲好好冷静冷静。一会儿她要是饿了，我再给她煮点东西吃啊。我还是去看看。爸妈，小莲不在房间。什么？下那么大雨，她跑哪儿去了？不知道。哎呦，哎呀，赶紧去找啊！大力，拿雨衣和伞。大力，快点！哎哎，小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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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燕儿，你回来了。你刚才去哪儿了？我想分头找，可能几率会大一些。啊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赶紧烧水去。你看着小莲一身都湿透了，得洗澡。啊，行，我去吧啊。哎哎，妈，爸，你们也去换件衣服吧，别感冒了啊。快去快去快快去吧啊！小莲，你看着啊。等我一会儿啊，我给你拿毛巾去。真是太傻了，海龙以前不是这样的，
段时间，我感觉到我们之间的变化，是不是他真的对我腻了，所以这一次这么决绝？兴许海龙是一时糊涂呢。这世上的男人大概都一样吧，哪一个不会犯点错呀？有时候他们就像孩子一样，明明知道这样做的后果，还非要去尝试，到最后自己再来后悔。你是过来人，知道你心里不好受。觉得他真的会回心转意，这要问你呀，你有这个信心吗？你不舒服啊？没有。老板娘，你该不是有喜了吧？慌，来。好，我来。你来。不好意思，我上个卫生间。好。美女，我给你煮吧。行。姐夫。哎。那个，小莲。有事儿吗？那是什么呀？这没什么。我姐呢？你姐去店里了，你好点没？我没事了。大力，哎，爸，一大早你要去哪儿啊？哦，那个镇上的王老板订了几个盆栽，我过去一趟。哎，大力，我刚在镇上买了些药回来，昨天晚上你不是也淋雨了吗？你把药吃了再走，别感冒了啊！哎呀，爸，我没事儿，我没事儿。这大力，乖乖的。哎，小莲，爸，一大早你就起来了，正好我把药买来了，昨天晚上。你不是淋雨了吗？吃点药啊，别感冒了。爸，我有点事出去一下，一会儿回来吃啊。哎，姐夫。在买什么呀？没买什么。小莲，我今天早上看你把它从家里带出来，现在你又偷偷的把它埋在这儿。姐夫，你该不会做了什么违法的事情吧？
我没有。这木头跟新民哥在工地上挖出来的一样。姐夫，你该不会跟新民哥木雕这件事情有关系吧？这怎么可能啊，小莲。新民哥是不是你陷害的？小莲，我没有陷害童新民。那你为什么会有这种木头？你为什么要把它埋在这儿？小莲，小莲，你让开！小莲，你让开！小莲。这么做也是为了这个家，为了让你姐过得好点儿。我原本是想拉着童新民一起参与，这事儿就不会出什么问题。原来你真的跟这件事情有关系。为了我姐，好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啊！姐夫，我真没想到你会是这样的人。新民哥根本就不知道这木头的价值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不出来给他作证？什么味儿啊这是？啊！糊了！哎呀，糊了！大嫂，这……哎呀，你搞什么呀？这好好一锅粪的！我没注意，我……姨妈。是真的喜欢小莲，抱一下，谢谢。你在外面拼命找他，可他呢？李海龙，你不是说跟我原地再生吗？小莲，答应跟我交往。李慧姐，因为我已经签了。你心里放不下他，你就回去找他呀。出来了，出来了。现在，村民们都不再信任我了。爷爷，我让您失望了。这养老院缺的钱。都算卖掉我城头所有的房子，我都要帮到同心圆。海龙这一对小夫妻曾经好不容易突破万难，消除杜李两家百年恩怨，结合在一起，现在却面临着分道扬镳的局面。杜李两家的仇恨再次加深。另一边，童兴明陷入的阴沉木行贿事件，因为缺乏证据，到现在还没有被解决。而这件事的关键人物黄大力，在面对警方调查时避重就轻，因为害怕自己被牵连，并没有站出来帮童兴明证实清白，反而偷偷藏起阴沉木，想要蒙混过关。就在这时，杜小莲发现了黄大力想要隐藏起来的阴沉木，猜测到了黄大力在这起事件中的所作所为，黄大力的行为就此暴露。那么，一旦杜燕知道童兴明被调查的事件是黄大力的一己私欲所致，小两口之间的感情必定会再起波澜。而童兴明又能否因此证明清白呢？敬请期待我们的第13集故事。